激光焊接这个行业现在真的是烂透了，什么功率虚标、工程机、仿品焊枪啊，这些坑啊，真的是层出不穷。前几天有一个朋友的朋友买了一台激光焊接机，他用不好，然后让那个销售方呢去帮他调，然后那个销售方其实他不是厂家，他是个卖激光焊接机的，他也就是调不出来。就给他就达不到那个客户他要的那个效果，就请我那个朋友帮忙，然后朋友就找到我，让我去帮他调，到现场就去给他调出来了。因为它是一个焊一个薄板的，然后要没有痕迹的那种焊接方式。其实参数是有点特殊的，所以但是我们比较有经验，就给他调出来了。我看一下它的激光器是1500瓦的激光器，然后我就跟客户说，我说你这个是花多少钱买的？然后客户说2万多块钱。其实这个是1500瓦的激光器，就是1万多块钱的设备嘛。我说你这个是1500瓦的呀。然后客户还不相信，他说合同啊什么的上面都写的是2000瓦的，然后那个激光器后面也是什么20H。其实我们知道20H是1500瓦的功率，但是有很多人他不知道，那客户都气死了，说准备找那个人退货的。如果说近期你要买激光焊接机一定要货比三家，然后呢要找专业的厂家，不然的话很容易掉坑里。